大家平安啊！咱读圣经已经到伫以赛亚书第六十四章的所在，啊，咱看见伫这段圣经内底有安尼记载讲，咱的主，咱的上帝是烧火焰的师傅。我就想到，咱台湾伫倒位有烧火焰的所在，咱会当知影就是伫莺歌的这个所在。过去莺歌啊，则是一个烧火焰的所在，即、這个土啊真凉，会当通过即、這个师傅啊，捏捏捏，要捏玻璃的管啊，就玻璃管啊，要捏花杆啊，插花的花瓶啊，都会当来烧啊，佫真水。在那个所在，有真多真多来烧火的师傅，在遐烧出啊真水的物件。对这圣经的运用讲，什么人是咱生命中烧火的师傅？就是咱的上帝，因为咱拢是受造，在上帝做万物的时阵，伊用土来做人，所以咱就是受造之物，咱就是受上帝创造的。上帝就是创造者，咱是受创造的，所以咱一生的人生的计划甲目标，拢伫上帝创造中间已经甲咱做好势。所以咱就知影，咱任何的问题、任何的困难，咱就来找烧火的师傅，咱的上帝面前，伫伊的内面有答案。我相信，咱有一个经验，你的手表若歹去，你一定爱去找做手表的人来给你修理，同款，你的椅子歹去，要做椅子的人才能修理，才你歹去这些东西。咱的上帝就是创造者，伊来做世界每一个东西，予伊照伊的特殊来徛起，四季的运转等等。虽然所有的问题，咱就来找上帝，在伊内面有答案。上帝要赐予咱，予咱知影，咱是受造者。所以咱的问题、咱的破病、咱的拄着困难，总是一切答案伫主耶稣基督内面。上帝祝咱大家平安。